根据智库组织加拿大会议局最新发表的加国经济长期预测报告，新冠疫情不但在短期内会抑制加拿大经济的发展速度，而且会影响它长期的经济发展增速。他们预测加拿大今后20年的年平均经济增长率仅为约1.7%。加拿大会议局报告分析，尽管加拿大经济已显示出从疫情影响中恢复的迹象，但疫情对加拿大经济的影响可能比预期更严重。有专家指出，新冠疫情期间，加拿大政府积累了大量赤字。虽然在20年后，联邦政府的财政状况应该会有所改善，但持续不断增长的医疗保健需求，以及各省市因复苏而需要更多资金补助的需求，都将对联邦政府支出构成压力。而在新冠疫情控制后，联邦政府如果要推动本国经济全面复苏，仅依靠削减开支的政策，也不能达到最终的经济复苏目标。在疫情期间，为了确保金融市场保持资金流动，加拿大央行大规模抢购债券，此举可能会给债券收益率带来不小压力。从长远看，加拿大央行将不得不缩减其资产负债表。中期来说，加国利率将从接近零的水平缓慢上升，但从现在到2040年，由于经济增长和通货膨胀受到抑制，短期利率可能会维持在2%以下。加拿大会议局报告指出，由于世界石油价格逐步上涨和美元走低，加币在长期内将缓慢升至1加元对0.80美元的水平，但该机构预料加元对美元不会在长期内恢复到同等水平。专家分析指，除了疫情的深远影响外，20年后加拿大经济增长依然缓慢的主要原因也包括人口老龄化。如果加拿大想要有可观的长期经济增长，就一定要有突破。其中一个突破点就是过渡到绿色经济的发展，推动绿色工业改革，创立新制造行业。